们要示范的是酱油鸡。首先，我们要介绍材料：鸡的中翅大概半公斤，姜6片，白糖5茶匙，浓的黑酱油5汤匙，少许的五香粉。4颗的盐须头，我们只用它的头，还有水1碗。水好，我们现在来做它的材料。我们先开火，我们先将这个白糖加下去，加了，我们加一点点的水。现在我们炒这个白糖就把它炒成金黄色，去做它的颜色，让它慢慢的煮，关。好，你们看哦，它颜色已经起来了啊，变成这个金黄色。接着我们把这个酱油，黑酱油倒下去，汤熟的黑酱油倒下去炒一下，还有盐须头1颗倒下去，姜1片放下去炒一下，让它香。好，现在我们也将这个鸡翅膀放下去炒一下。你看啊，我们现在在炒它的盐鸡翅膀。好，看看，就是这样炒。好了，我们还要加这个五香粉少许，这样倒加下去。炒一下，你有看到那个鸡翅膀哦，它已经是上色了哦，它已经上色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加一些水，大概会腌到那个鸡翅膀这边来，腌到鸡翅膀好了，加腌制。腌制，那么给它滚。我们现在是让这个鸡水滚了。好 ，OK。你看啊，它已经大滚了啊，我们就盖起来，关小火煮15分钟。好了，我们现在15分钟差不多了，开起来看看。那么我们现在把这个鸡翅膀反过来，一个一个反过来，让它的颜色慢慢的比较深了哈。OK， 反过来后，我们再盖回去，再煮多15分钟，用小火煮多15分钟。好了，15分钟到了。你看，我们的鸡肉已经熟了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它的汁也浓了，收汁了啊！你看，对，光滑。还有刚才我们拿它盐须的头，现在是还有它的叶子，你们点缀一下，这样我的酱油鸡就完成了，酱油鸡就完成了。